厨房里的隐形杀手选对油，是长辈延年益寿的第一步。说到台湾家庭，厨房里的灵魂角色，绝对非食用油莫属。无论是煎、煮、炒、炸，我们的饮食文化几乎离不开油。但您可曾想过，每天炒菜时倒下去的那一匙油，看似平淡无奇，实际上却掌握着全家人的健康命脉。它可能是您心血管的守护天使，也可能是引爆慢性疾病的隐形炸弹。特别是对于我们上了年纪的长辈来说，身体机能逐渐退化，代谢能力不如年轻时候。如果每天吃错油、用错量，血管、心脏、肝脏，甚至大脑，都会在不知不觉中受到严重的损害。许多长辈长年以来都有个迷思，认为只要是植物油就一定代表健康。看到市面上标榜天然低脂的葵花油、玉米油，就觉得可以放心大胆的使用。但现代科学研究与营养学报告明确告诉我们，事情并没有这么简单。这些植物油虽然富含营养，但如果经过高温烹调，里面的多元不饱和脂肪酸非常容易氧化，进而形成自由基。一旦长期大量摄入这些自由基，会加速血管内壁的老化与损伤，大幅增加动脉硬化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更令人担忧的是，台湾人习惯大火、快炒或是爆香，这种高温烹调方式会瞬间破坏油脂的分子结构，生成可怕的反式脂肪。这些反式脂肪是医学界公认的健康杀手，会悄悄地升高血压，扰乱血脂代谢，甚至加速大脑认知功能的退化，增加罹患失智症的几率。相反地，如果我们能懂得挑选好油式、量摄取、单元不饱和脂肪酸和优质的 Omega-3 脂肪酸，就能有效帮助身体降低坏胆固醇 LDL， 提升好胆固醇 HDL， 并抑制体内的发炎反应。这对于长辈保持心血管的弹性与活力，维持大脑与神经系统的健康，有着实实在在且不可替代的帮助。然而，光是知道油的种类还不够，烹调方式与油品的搭配更是关键。这也是为什么光看瓶身上的标签或精美的广告包装，永远无法判断这瓶油是否真的适合您。科学研究科流行病学调查都一致指出，长辈如果能每天使用适合的油品，并掌握低温烹调的正确技巧，其护身效果甚至比花大钱吃昂贵的营养补充品来得更直接、更持久。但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许多长辈仍习惯依照几十年的老经验，一次倒大量的油下锅，或是完全忽视发烟点的概念，随意混用油品。这些看似不起眼的小习惯，经年累月累积下来，对血管和肝脏造成的负担，绝对比您想象的还要巨大。更令人惊讶的是，有些市面上常见的所谓清淡低脂油，在台湾这种喜爱高温煎炸的饮食习惯下，反而可能转化为一级致癌物。长期摄入，简直就像是在进行慢性的自我伤害。那么问题来了，面对超市架上琳琅满目的油品，到底哪一种才是真正对台湾长辈健康有益的？又该如何掌握火候与温度，才能吃得安全、吃得安心？这些细节如果不搞清楚，我们可能每天都在无意间透支自己的健康存折。今天这篇文章将带领大家一步一步仔细分析市面上常见的各种食用油，从科学与医学的角度揭露哪些油长辈千万不适合多吃，哪些油相对更安全健康，以及常见的错误用油迷思。请您务必花一点时间耐心阅读完毕，这些知识对您的健康长寿真的至关重要。首先，我们要来谈谈第一种经常被香味误导的选择——花生油。
在台湾的传统料理中，花生油因为带有一股浓郁独特的坚果香气，深受许多老一辈的喜爱。用它来炒青菜或煎蛋，那扑鼻而来香味确实能让人食欲大开。但是这股香味的背后，其实隐藏着不容忽视的健康隐忧。首先，从脂肪酸的结构来看，花生油中的饱和脂肪酸比例相对偏高，大约占了18%左右。根据卫福部与国际营养学界的建议，成年人每日摄取的饱和脂肪酸应控制在总热量的10%以内。对于上了年纪的长辈来说，血管壁的弹性本来就已经在下降。如果长期食用高饱含脂肪酸的花生油，非常容易导致血液变得浓稠，胆固醇指数飙升，进而加速动脉粥状硬化的形成。这就像是每天在血管里慢慢堆积油脂垃圾，久而久之，高血压、心肌梗塞的风险自然大幅提升。除了饱和脂肪的问题，花生油还有一个更致命的风险，特别是在台湾这种高温潮湿的气候环境下，那就是黄曲毒素。花生在生长或储存过程中，一旦受潮发霉，非常容易产生黄曲毒素。这是一种剧毒的一级致癌物，且耐高温，一般的烹调温度根本无法将其破坏。如果买到了品质控管不佳的花生油，或是家里的油品保存不当，长期摄入微量的黄曲毒素，对肝脏的伤害是毁灭性的，会大幅增加罹患肝癌的几率。此外，花生油在进行高温爆香或油炸时，氧化稳定性并不如想象中，好容易产生过氧化物、致语、自由基，这些都是促进身体慢性发炎、加速细胞老化的元凶。很多长辈觉得每天炒菜用点花生油没什么大不了，但这种经年累月的负担对心脏、肝脏的伤害是不可逆的。接下来要提醒大家特别警惕的第二种油，是来源不明的散装油或地下工厂油。在传统市场或乡下地方，有时候会看到那个种梅有标示品牌，用保特瓶分装贩售的自榨油或散装油。很多勤俭持家的长辈觉得这个种油便宜，或者是迷信现榨比较纯，所以习惯购买，但这其实是一个极度危险的行为。这些油品往往缺乏严格的生产、规范与检验位，生条件极差。最可怕的风险依然是我们刚刚提到的黄曲毒素。正规的大型油厂在榨油前会对原料进行严格的筛选，剔除发霉的种子，但地下工厂或小作坊通常缺乏检测设备，只要原料便宜就收，受潮发霉的花生、玉米照样拿来榨油，这导致散装油中黄曲毒素超标的案例层出不穷。对于中老年人来说，随着年纪增长，肝脏的解毒与代谢功能都在逐渐衰退，身体对有害物质的耐受力远比年轻时脆弱。如果长期食用这种含有隐形毒素的油，不仅会造成慢性肝损伤，还可能诱发肝细胞突变。科学检测告诉我们，黄曲毒素是无色无味的，肉眼看不出来，鼻子也闻不出来。有些长辈觉得油看起来清澈，闻起来香就没问题，这完全是错误的观念。为了省那一点小钱，却赔上巨大的健康代价，绝对得不偿失。因此，强烈建议长辈们选购油品时，务必认明有信誉的大厂牌，并确认有通过 SGS 第三方检验合格的标章，拒绝购买来源不明的散装油。第三种看似健康，但其实暗藏危机的油是玉米油。玉米油在市面上非常普遍，标榜清爽、低脂，甚至被许多人拿来做为减肥期间的用油。大家可能会想，既然是植物油，应该比猪油等动物油健康吧？但真相往往与我们的直觉相反。
从营养学的角度深入分析，玉米油的问题在于其脂肪酸比例严重失衡。玉米油含有极高比例的 Omega-6 多元不饱和脂肪酸，约占总脂肪酸的55%到60%。虽然 Omega-6 也是人体必需的脂肪酸，但它与 Omega-3 脂肪酸在体内是处于竞争关系的。当 Omega-6 摄取过量，而 Omega-3 摄取不足时，身体就会倾向于产生发炎反应。现代人的饮食习惯、外食加工食品本身就已经摄取了过多的 Omega-6， 如果回家炒菜还继续使用玉米油，会让体内的脂肪酸比例更加失衡。对于长辈来说，慢性发炎是万病之源，它会让血管内皮细胞受损，加速动脉硬化，增加血栓形成的风险，甚至与癌症、失智症的发生都有关联。此外，玉米油在精制的过程中，通常需要经过高温脱臭的工序。这个过程虽然让油没了杂味，但也可能产生少量的反式脂肪。虽然含量可能符合法规标准，但对于心血管脆弱的长辈来说，长期的累积效应仍不容忽视。所以千万不要因为玉米油看起来清淡不油腻，就误以为它是健康的万能油。第4种需要特别注意的是台湾家庭最常见的大豆油、沙拉油。大豆油因为价格亲民、便宜大碗，几乎是台湾餐饮业和家庭厨房的常客，但便宜往往伴随着代价。从健康层面来看，大豆油并非长辈的理想选择。首先，大豆油的生产工艺大多采用化学溶剂萃取法，为了提高出油率，厂商会使用正极烷等化学溶剂将油脂从黄豆中萃取出来。虽然经过精炼后溶剂，残留量通常极低，但如果制成控制不当，仍有微量化学残留的风险。正极烷对人体神经系统具有潜在毒性，长期摄入对健康的影响值得商榷。更重要的是，大豆油与玉米油一样，都属于 Omega-6 脂肪酸含量过高的油品。长期大量使用大豆油，同样会导致体内发炎、指数升高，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对于患有高血压、冠心病或糖尿病的长辈来说，过量使用大豆油，无疑是在给心脏增加负担。此外，大豆油在高温下的稳定性较差，发烟点虽然不低，但在长时间加热，如油炸下，容易裂化，产生聚合物与极性物质，这些都是致癌的风险因子。很多长辈觉得用大豆油炒菜省钱又方便，却不知道这个种习惯正悄悄地侵蚀左血管与肝脏的健康。说了这么多不建议的油，那么问题来了，到底哪一种油才是最适合台湾长辈天使用的长寿油呢？在众多油品中，有一种长期被低估的明星油品，那就是芥花油 （Canola Oil）， 又称低芥酸菜籽油。您可能会疑惑，这不就是普通的油吗？事实上，芥花油在营养学界被视为脂肪酸结构最完美的食用油之一，是长辈护心养生的绝佳选择。为什么这么说？主要有以下几个科学依据。第一，完美的脂肪酸比例。芥花油的单元不饱和脂肪酸，主要是油酸，含量高达60%以上。这个点与昂贵的橄榄油非常相似。单元不饱和脂肪酸已被证实能有效降低坏胆固醇，同时保留好胆固醇，对预防心血管疾病有显著效果。第二，富含 Omega-3。在常见的植物油中，芥花油是少数富含植物性 Omega-3 脂肪酸阿尔法亚麻酸的油品。它的 Omega-6 与 Omega-3 的比例约为2:1，这是一个非常接近人体需求的理想比例，能帮助平衡体内的脂肪酸，降低慢性发炎反应，改善胰岛素敏感性。
这对预防中老年人常见的糖尿病、心脏病以及阿兹海默症都有关键性的保护作用。第三是和台湾烹调习惯，这一点对台湾长辈特别重要。虽然特级初榨橄榄油也很健康，但它的发烟点较低，不适合台式的高温热炒。而经炼过的芥花油发烟点较高，约240摄氏度，相对稳定，既可以用来凉拌，也能应付一般的炒菜与煎煮，不容易因为高温而氧化变质，产生有害油烟。有些长辈听到菜籽油汇联，想到传统的芥酸问题，担心会伤心脏。这里要特别澄清，台湾市面上合法销售的芥花油 （canola oil） 都是经过品种改良的低芥酸品种。国家标准严格规定，食用芥花油的芥酸含量必须低于5%，而目前主流大厂的产品检测结果通常都低于2%，甚至趋近于0%，安全性已经过长期的国际验证，绝对可以放心食用。除了选对芥花油作为日常主要用油外，正确的用油观念更是守护健康的最后一道防线。在此提供给长辈3个实用的用油小技巧：坚持热锅冷油。很多长辈习惯把锅子烧热，油倒下去，等到冒白烟了才丢菜，这是非常错误的。当油冒烟时，代表已经开始裂解变质，产生致癌物了。正确的做法是先把锅子烧热，倒入油后立刻放入食材，利用锅子的余温与水汽来炒熟食物，这样能大幅减少油烟与有害物质的产生，避免一油到底。虽然推荐芥花油，但也不建议1年365天只吃同一种油，家里可以准备2、3种油轮替使用。例如凉拌或低温烹调时，可以用特级初榨橄榄油或苦茶油。台湾在地的苦茶油也是非常棒的好油。日常炒菜用芥花油，偶尔想要增添风味，可以用一点点芝麻油或花生油在起锅前调味，但不要拿来高温爆炒。少油低温蒸煮为主。随着年纪增长，肠胃的消化能力偏弱，饮食应以清淡为主，尽量多采用蒸、煮、炖、卤的烹调方式，减少煎、炸的频率。如果真的要炒菜，油量要控制，不要让菜摇泡在油里。总结来说，健康从来就不是靠单一的神奇食物，而是建立在科学均衡的饮食习惯之上。对于中老年人而言，长期单一使用饱和脂肪酸过高，如猪油、棕榈油或 Omega-6 过高，如大豆油、玉米油、葵花油的油品，都是在为心血管疾病埋下祸根。相对而言，芥花油以其优异的脂肪酸比例、良好的耐热性以及亲民的价格，绝对是目前最适合台湾长辈的日常食用油首选。希望今天的分享能帮助大家厘清选油的迷思。请记得，这不只是一瓶油的选择，更是对自己晚年生活品质的投资。从今天开始，检查一下家里的厨房，换上一瓶对身体负担更小的好油，并调整烹调习惯，让我们一起吃得更健康，活得更有活力。